are led by their karma. They have to go through the cycle of life and death repeatedly without choice. Each cycle of life and death would 数字很不一样，这个要很多因缘主天有德。欢迎各位一定要拿。我参加法会，现场才有拿光碟片呢。基隆的刘讲师很优秀，后来做点传师，网络搜寻刘芳春点传师，刘芳春3个字就可以。刘是刘邦刘备的刘皇万世那个刘，不是，那是刘备的刘，荒是敦煌荒乡的荒，村庄的村。不简单呢，以前的长辈呢，受教育的机会很少，通常都没有拿到毕业没有拿到毕业文凭啊。战乱时期啊，教育又不普及啊，所以学历不能跟现在比，但是很用心的学习，内容这么多。